吓死我了！哎呦，你们看我，真是会选位子躺啊！啊，不好意思还。晚上好。等一下，我去关个灯。帅酷。谢谢小熊头像送的蹦迪少女。拿我裤子，你过来，你凭什么拿我裤子？给我吸一吸。谢谢 VIGGE 的蹦迪上，凭什么拿我？谢谢小羊的蹦迪少女。我还可以换颜色吗？因为昨天月月说这个像水族馆，换个颜色，想要什么颜色？今天舞台好棒，今天舞台不是很正常吗？我做了什么吗？谢谢奶茶。这个，是不是拿反了？哪个颜色好看点？跟个同款，之前就买了，然后我一直没有找到那个遥控器，就是它这个。对的，你们看天上，看到没有？换个粉红色。什么叫我今年好像长高了？没长，一点都没长。这个显黑吗？难道？我今天嘴唇不知道是不是太干了，就是老感觉就是颜色掉得很快，就很丑，丑死了。穿的好儿童？没有吧，这怎么叫儿童呢？就是很正常的。谢谢阿早的早的荧光海。明天跳啥 unit？ 明天就是跳鸳啊，助演。嗨，晚上好。你高中班服这么高级？这可是五月天的那个品牌的，对，跟泡泡玛特联合的，联名的联合。因为对，谢谢是莱科宁也是 Kimi 的蹦迪少女，我们已经换了，但是这周还不换，因为大家太忙了，所以就是的。助演了一小段。一会儿关直播就是背歌词。
非常痛苦，感觉很努力在背，但又背不下。好多颜色哦。就这个吧。嗯，哎，那就蓝色的吧。它这个还有别的，什么意思吗？哦，它让它变得纯粹一点，然后这个是加一点亮。哎呦，就是变得更蓝一点，就是加了点白的。这个打表什么意思？哦哇，纯白的。也没有很高级啦。哇，这什么意思？哇，这会变。这个呢？这个呢？这个呢？哇哦，这个颜色也很酷。谢谢蚂蚁的荧光海。是不是感觉它还挺好看的？只不过我之前这歌单应该是推荐歌单吧，就是随便放的。今天也好漂亮，真的假的？今天好像不是很好看。这个嘴唇，这个嘴唇，我好难受。我找一下那口红，重新画一个。我晕，感觉。感觉好丑的嘴唇。谢谢你们，扁吹是不是？每天都扁吹，所以每天都好看。哪天你们把眼睛睁开了就不会夸我了。看啊，我为什么不叫静静呢？叫闹闹。那你为什么不叫王子变青蛙？你要叫这个？你怎么不叫青蛙变青蛙呢？嗨。也不是新设备，就是我之前没找到我的遥控器，就它不见了。然后我那天大扫除的时候发现了它，我就把它拿出来。嗯，因为我是闹闹，不是静静，所以我叫闹闹。嗯，知道了吧？你们才好吧，一个个的试图给我洗脑是吧？我是不会被你们洗脑的。是啊，当帅哥不是嘴上说说的，你要实际行动，就要比如说身材不好就要去健身，哪里不好弄哪里。你别闹了，你别闹了。嗯，哎，电费增高啊，努力一点行吗？什么时候跳探戈的寡尾？
下一次轮到我的行吧，不行给我找另外一首歌跳瓜位行不行，换一首歌，探戈跳跳太多了感觉怎么猥琐，怎么那叫内增高又不是外增高，又不是让你穿高跟鞋怎么猥琐，真是不理解，听不太懂你说话，你要不想清楚再说行吗？对呀、啊，我当猪猪的瓜，我晕，太难了。我那里面已经垫了，垫了两层，好像，怎么那么高？真是。对的，好看吧？很努力的。不沉重啊，我是因为大家笑的我。我是可爱瓜。有没有什么别的歌推荐吗？虽然我也不知道什么时候到我的前座或者两分半。那还不是你们笑得那么大声。外瓜内瓜什么意思？意思是其实我还是很瓜的，对不对？谢谢五个巧克力。叫我老公的是不是会有点太过分了？我感觉我已经我感觉我已经很久，哎，我要说什么来着？这两个可以都不要吗？我刚要说什么来着，我都忘了，好吧，不记得了。啊，叫我女儿的是不是居心叵测，想当我妈是吧？看刘丽菲答应不？还有什么适合我当那个什么的，我当瓜的歌儿，给我推荐推荐的，笑死！花园我不去，唉，找那么多。找那么多花不太好找，那我得垫多高啊，多离谱，不合适。对的，那可不嘛。哎，我太难受了，就嘴唇子。多过分啊，找花当瓜。哦，找瓜当花。有啊，我上周专属偶像不就是找了两个？你是，没人跟你抢。我不就找了两个瓜，一起跟我当花吗？不走搞笑路线好吧？求大家下次别笑了，行吗？行吗？行吗？喂，什么非常合适？趴在地上，他脑子呗，不要挠。哎呦我去，什么东西？
上面还有乌的毛。他在地上躺，不知道他在干嘛。哇，喝水去了。为什么晚上还在吐口水？为什么我还在直播？对，因为为什么想吐就吐。我甚至经常要吃饭的时候，吃饭之前我都吐口，因为想吐。知道了，我还再吐一次，因为还没关直播，所以我可以吐。就算我关了直播，我也可以吐。比较红吧，对吧？聊点什么呢？咱们就是说聊点什么呢？聊点，你们想聊点什么呀？你们有没有做过很甜蜜的梦？给我分享一下。谢谢桃花嘟嘟。睡觉也可以吐。我有时候回来很困，要睡觉了再吐一个。不想给我分享是吧？为什么说不得？怎么了？谢谢荧光棒。连续两天梦见我跟你一个学校，不错，可以可以。可能因为我最近没有失眠的太严重，所以就听说失眠的人都是跑到别人梦里去了。梦里总在干活，干什么活？真的呀，这么厉害啊！我还保研，我觉得我的梦就很神奇。我经常梦到一些奇奇怪怪的东西，然后会梦到，比如说最近大家经常提起什么，我就会梦到什么。谢谢阿楚 ZX 的蹦迪少女。就是我的梦，就是最近跟谁玩的比较多，和你样就会梦到。谢谢阿楚 ZX 的荧光海。最近做的梦记不清了，真的，我们是老板。不错，一看就是很现实的梦，不是？我们是什么什么的老板？做专业课题或做任务，我在梦里面经常梦到。一些很奇怪但是又很现实的梦。哦，我那天就梦到，就是我好像有在房间讲过，就是我梦到从那个，就是梦到看到有人在，然后梦到他把那个人从楼上那个就是楼梯那儿，然后楼梯的那个就是平台那儿，然后把它从那个中间那扔下去，好恐怖。就很恐怖。对，就是我感觉我平常做的梦都很稀奇，很多莫名其妙的梦，但是做到美梦就会不想起来。
我去，要是有那种什么体验，就是那种，就是要是那种真的可以一直沉浸在美梦里的，我觉得我应该是那个一直不想醒来的人。美梦噩梦我都会记得，咱们就是说啥都记得，但是如果我不立刻说的话，我就会忘记，所以我每次就是做完梦醒过来，立马就在房间开始扣子，开始疯狂扣子，是不是很神奇？就我经常做梦。我感觉说梦的话，大家每个人打字都要打好多。我将宝宝过来，叫什么？谢谢鲤鱼的荧光海。摸摸肚子。对，他真的呆呆的。宝宝，你不开心吗？宝宝不开心吗？宝宝，你不开心吗？不开心吗？你是不是不开心啊？不会的，你别这样说，人家宝宝也不开心了，别说人家毛长。你的毛一点不长的，对不对？咱们毛短短，睡着前的姿势我都记得，我都是侧着睡。对，他会翻覆。你是侧睡的，谢谢纯树的荧光海。我都是侧睡的，因为我一般是刷抖音睡着的。明天好像是一点发车吧。胡静，你脱皮了，你脚脱皮了。哦呦，臭脚。明天是有店员是吧？为什么又没有让你跟大家一起聊天？4点店员，那我们1点去，是不是有点过分？好，你睡吧，你睡吧啊，乖，睡睡。怎么啊，你不来啊？不要怕，不要怕，怕什么？别害怕。宝宝睡了，你就这样睡，你怎么睡成这样？怎么有事？有什么事啊？为什么？为什么来不了？谢谢逃命脆脆沙沙沙的高级马卡龙，谢谢呜呜，快谢谢谢谢。小猫咪能吃马卡龙不？我怎么温柔了？这周来不了，下周能来不？团委开会，哇哦，不错。下周有什么？下周有倩倩的圣诞公演，有冷餐。是因为我下一个人太重了吧？不是因为我轻，好像是哎，是的，有冷餐。俺要冷餐，真的吗？一人一只熊猫坐骑，羡慕了。我要去成都。在意，
对，没有忧虑头。嗯，但是有助眼。嗯、有一个。吧。应该有。对啊，而且只跳六首大歌。真的吗？谢谢莱克宁也是 Kimi 的蹦迪少女。下周来看我。好啊，那你跟他一起来。好吧。对，他怎么报都行。下下周是谁的生日？啊，那又没有用那套，那我都没有换成功。谢谢凉拌炒鸡蛋蛋蛋酱的荧光海，谢谢入路演。哦哦，对，都没有跳到，感觉都要千秋乐了。真的哭了。对，好心啊。嗨，你好新人。你好你好你好。真的吗？嗯，早知道这周换了，因为我跟他们说，有跟他们说这周先别换，那就千秋乐应该可以跳吧。结果只跳一首。嗨嗨嗨嗨，大家好，不管老的旧的新的新的新的那个老的新的旧的新的老的少的男的女的大的小的都。天哪，开始编了是吧大家。嘻嘻，可以握可以握。你才不是嘞，春晚新人。看了我那个尴尬的新春晚是吧。呜家呜家呜家宝贝，臭脚，臭脚放我脸上，你嗓子怎么变那么哑？啊？他嗓子好哑，就是最近，不知道为什么。对。实话说，看春晚的粉丝，那是一个怎么样的粉丝呢？很想了解一下。看了我那个小品的粉丝，包容性应该很强吧。是不是应该就是以后就算我演一些尬剧什么的，大家应该都很包容吧，大家应该都会说，哇，进步了，我们闹闹长大了，我们闹闹演得好好啊，别补行吗？求求你行吗？你再叫一声宝宝，听到了没？啊，单纯因为颜值，谢谢你。突然灯关了，是想告诉你，黑暗中的我也很美丽。抖抖抖，唱歌也好听，还可以，还可以。宝贝儿。
哦，宝贝。什么歌儿？他只是觉得不舒服而已。他只是觉得刚刚那个姿势他不舒服。真的假的？谁的眼睛像猪猪眼睛那么大？真的，居然，我都很久没有唱歌了。我现在放的都是英文歌，都不会唱。看一下每日歌曲推荐，又是全都是英文。来这匿名的好友，对他很呆的。就是说我那种主动唱歌已经不多了。多从昏暗幕里的风，回忆里被爱拿过几刀，天色好后温柔好浓，在胸口浮现一起活在这城市迷雾，嗓子好痒。心还跳动，却没重复，只有想碰，却又不敢碰的那种激动。也许我们当时年纪真的太傻，从来不曾太阳走进各自天空，该怎么说让彼此选择？但思念还转动。哦，我的嗓子太哑了，没办法唱，算了，大家还是别听了。对的，感冒还没有好。谢谢荧光棒，从此匿名的朋友，谢谢荧光棒。自信心手不能握的手，却比情人更亲厚。当所有如果，当也有如果，只有失去的温柔最温柔。谢谢荧光棒，谢谢荧光棒，谢谢荧光棒。没有哎，其实我不太爱喝水。当有一次美梦落空，回忆里被爱那股悸动，天色好红，温柔好浓，在胸口浮现你的面容。也许我们的心已经真的太小，从来懵懵懂懂自己各自天空，那是什么让彼此选择？唱错了。不能握的手，从此你是我的朋友。其实我的执着依然执着，你明白我自信起手。不能握的手，却比情人更亲厚。但所有如果都没有如果，只有失去的温柔最温柔。谢谢大家的荧光棒，谢谢闹闹的小品粉丝跟低少女。不能握的手，从此你是我的朋友。其实我的执着依然执着，却决心和你不再联络。不能握的手，却比爱人更长久。当所有如果都没有如果，只有失去的拥有最永久。好。
宝哥，匿名的朋友，哦，匿名的好友，不好意思，谢谢蚂蚁的荧光海，真的吗？是什么剧好看？是我剧好看吗？什么意思？我只有平放着好看是吗？听这个，对，到点了，开业了，谢谢嘟嘟的荧光海，谢谢嘟嘟的蹦迪少女，谢谢荧光棒。当所有如果都没有如果，只有失去的拥有最长久。这首歌叫我这么累，累成这样，哭什么？哭什么？在哭什么？晚上好，谢谢灯泡，怎么给我送灯泡？怎么啦？谢谢灯泡，每次大家给我送灯泡，我就觉得没礼貌。我就在想，我是不是当了灯泡？谢谢玫瑰花。到点就该医治了嘛，都医起来。要像我们 ENFP 一样，我的 E 是 ENFP 的 E， 咱们就是 ENFP， 就是不开心，啾啾啾，啾啾啾，就是会晚上不开心，然后第二天就忘记，或者过一会儿就忘了。谢谢灯泡，没礼貌。你在家是因为？被校园，你不用管他，他怎么霸凌你？谢谢香薰，谢谢秋天奶茶，记得要告诉老师和家长。谁？怎么这么坏？有，你这睡得有点可怕。谢谢南南南野的蹦迪少女，嗨起来！我们就一到嗨。谢谢阿泽的早的蹦迪少女，播到几点？谢谢冰镇西瓜的荧光海，播到过一会儿。哦，你睡，你睡吧。大家可能觉得太亮了，睡不着。明天见大家。店员，谁来吗？在座的各位有来的吗？举个小手好吗？下次一定。怎么大家都在羡慕不来？时间不凑巧，应该吧，我也不知道，来不来得及。换一首歌。Girl, I know.
开始音，听水星记了。哇，谢谢。早退不好吧？开始哭吧。穿过时间的缝隙，它依然真实地吸引我轨迹。这深渊的困境，最亲密的距离，沿着你皮肤纹理，做错去出手。做个梦给你，做个梦给你，等到看你三起，等到风起。其实我不太会唱，我只会唱副歌，其实刚都是瞎唱的。才感受着你，还要多远才能进入你的心，还有多久才能和你接近，只是眼睛却无法靠近的那个人，也等着和你相遇，环游的星星怎么可以拥有你。对，怎么会这样，大家不能笑他，没礼貌。做个梦给你，做个梦给你，等到看你走完季，等到分不清季节更替。为什么这首歌很意外？多远才能进入你的心，还要多久才能和你接近，只是眼睛却无法靠近的那个人，也等着和你相遇，很有爱心希望你爱我，是不是很依依？是不是听起来就是？大家可以自行代入。希望我爱的人也可以爱我。谢谢马铃薯小狗的阳光海。对啊，睡觉就很搞笑。能进入你的心，还有多久才能和你接近，咫尺远近却无法靠近的那个人，要怎么珍惜，要多么幸运才敢让你发觉。说出我的故事，就是每个爱的人不爱我。所以我就希望我爱的人也能爱我。谢谢呱呱小安宝，
优米宝什么什么，字儿太长了，点点点，送的荧光海。开始音，谢谢香薰，谢谢蚂蚁的荧光海，谢谢今天是腾腾菜了吗的荧光海。快换下一首emo的歌。你在左边，我紧靠右，第一张照片不太敢亲密的，听起来好像也不是什么。谢谢灯泡，没礼貌。怎么啦？这首歌也是吗？你睡一睡，是不是太亮了，宝宝？好，没事，不亮了。太亮了，虽然他睡不着呀。那你就没有。没有再没谁能拥有像你，像我哭和笑都等到再相逢。那那不带不带。哦，好好好，宝贝，我应该给你定做一个眼罩，是不是？那么怕亮的小猫咪，下次见。哎呦，哪有小猫咪天天翻白眼睡觉的嘛？睡醒了。你在左边，我紧靠右，第一张照片不太敢亲密的，属于我们俩的脸庞太天真了，苹果一样的甜的羞涩，亲亲气息了。是我改变了，夹在书本这相册，滑落的照片让我变沉默。太久太久，是否头发好好讨厌，会挡住。不过你什么表情啊？什么表情啊？怎么那么哑？他这几天就是不知道是不是睡多了，我每次回来的时候，然后一叫他就很哑的应我。你快，怎么那么哑？抓我裤子是不是？放手，放手！谢谢桃花朵朵。怎么嗓子哑了？再也不是小夹子了，小夹子去哪了？换一首歌啊。什么歌？抑郁不是症。这个原来是这种歌。好，拜拜。谢谢全然动力血宝骑士版的荧光海。怎么回事啊你？我有没有失去他努力想要让我开心，我却丝毫没经验，也不敢负了期待谁都想你快点好起来，我不能对你感同身受，但我可以给你爱，我知道你现在痛苦但都会过。
带去我的镣铐，我也想发自内心。我看看他叫的是不是还是哑？真的有天我从深海归来以后，满身的斑驳是否也？怎么还是哑的？别吵，好好叫一下，我听听看。你再叫一下，叫一下，叫一个。叫一个，你走摇滚风啊？嗯，是不是啊？你叫一个，叫一个，找耳朵也没用，他不理我，他不叫。配个电吉他，哦，配个吉他，我看成电吉他。你叫一个嘛，叫一个。张什么嘴？就要亲，看一下有什么歌啊？《水星记》DJ 版。苦茶是什么歌？还是会想你。这首歌也很 emo 吗？很 emo 吗？让我看歌词。我怎么用力也走不到你心里？好晕哟！离得这么近，你却看不清我。我知道，我随时可以随时被代替。还是会想你，还是会怪你。大家都很有故事是吧？宝宝去后面睡觉吧，我们还是哑了吧。我一点半关。还是会想你，还是会怪你。感情的一句潇洒处理，还是爱着你，想走进你心里。我给
在迷梦抓住你的声音。谢谢杰森 VV 的荧光海，谢谢荧光棒，是 rap。 对，我的脸很瘦的。怀念，听怀念。这个可能不是我能控制的。就是我也很想知道啥时候能长肉，要不我去打掉。气满是不足的氧气，点着眼体会未知的呼吸。我刚刚去便利店有买吃的，随便吃了几口吧。自每次真实的相聚，困着自己，渴望着你的消息，沾沾自喜，拒绝的美丽，不着痕迹，享受着与你的距离。也许喜欢怀念你，多余看见。也许喜欢想象你，多余得到你。我关起满是不足的氧气，点着眼底回味你的呼吸，散落一地断续的谜，对着空气唤起着你的问题，对此每次真实的相聚，困着自己，渴望着你的消息，翻来覆去甜蜜的怀疑，不再生命延续着你叫怀念。也许喜欢怀念你，对，调成了绿色。也许喜欢想象你，不需要抱着你。啊啊啊啊啊怎么又开始哭了？还有三分钟我就要关直播。满嘴毛。换一首歌啊，什么什么东西，你们在说啥？对对，我的妈。还有两分钟我就关直播了。让吸引你爱着你，怎么会夜深还没睡意，每个念头都关于你，我想你。
想你，好想你。让吸引力爱独立，怎会有不安的情绪？叫爱情。每个莫名的日子里，我想你，想你，好想你。我没有戴美瞳。爱是折磨人的东西，却舍不得这样放弃，不停揣测你的心里，可有可有我吸引你。三十了，拜拜大家，拜拜，拜拜。